一开说明什么呀？好像你闻闻。真来了，真香哎！刚开上去那么香，再三天你再看。还有宇宙的花骨朵，明年开了以后我也要摘一朵。没有明年，下星期就开了。你看，在这三天估计就开了。刚开了一个，居然发现它了。你看这两天是速度。我刚看了一个，哎，爷爷奶奶。干嘛呀？啊，爷爷个脑袋。你刮骨朵的妈妈，爸爸，爸爸，不是你爷爷，奶奶，你看，这是你刚接手。谢谢，再见。嗯，也真香。你留着吧。行，我留着。你开了，夏天还能开吗？嗯，开一个，以后就给我喽。可以呀、啊。你的眼睛怎么了？我这有点生气。我再去给你介绍一下，我给你介绍一下我。你看，这还有一些好多的呢，奶奶。这些都是花骨朵，给你介绍一下。前面还有好多呢。对呀，这里还有呢。